班牙出国和外国公国海边度假。午饭吃婆婆做的通心粉，还有沙拉，就很简单的吃一顿。哎呀，可爱的，来。海边度假才1周，我的娃已经晒成炭了。他看起来非常满意自己的肤色。哦耶！早上好呀，来呀！早上一起来就陪爸爸上班。我们现在出发去买菜。昨天来菜市场买东西都基本上都关门了，都在度假 vacaciones。这个也在 vacaciones。终于找到了一家想赚钱的老板。鸡肉买好喽。应该有。这个你们猜猜是什么肉？全部都是马肉。哇！肉、水果、蔬菜都买好了，现在我们回家。哎，Vivian，热不热？午饭吃婆婆做的通心粉，还有沙拉，就很简单的吃一顿。哦耶！大家在吃啥呀？macaroni 好吃吗？大家最喜欢吃意大利面了。我们在海边，每天天气都超级好，海边每天有很多人都在这边度假。来散步，今天风特别大，好舒服啊！我呦！爸爸说要培养他做奥运冠军。你们看，有钱。我们这个海边还有夜市，这个应该都是义乌货吧，什么都有，有首饰、衣服，像不像我们中国的夜市？哦，好的。好了，这个小朋友的诱惑太大了，我们走了。Vamos。你要认识兔兔，不要认识兔兔了。最后买了一个猫咪，开心吗？8欧元，64块钱了一个。给我看一下猫咪。哎呀，可爱的，来呀，显得不要丢了这个哦，上次那个丢了，好不好？看好它，好不好？走慢一点，回家喽。买了小玩具，走路都是开心的。